原标题：中国 AG600大飞机超短距离首飞，解说员高呼性能太棒了。24日9点40分左右，中国建造的世界最大的水陆两栖飞机在珠海实现首飞。从现场直播视频画面可以发现，该机在首飞时仅用了不到200米，甚至可以说是从某种角度看几乎垂直从地面起飞，显示了该机超强的短距起飞能力。现场解说员也因此高呼：“性能太棒了！”大型灭火水上救援水陆两栖飞机 AG600从2009年开始研制，该机选装4台国产涡桨6发动机，机长37米，翼展38.8米，机高12.5米，最大起飞重量13.5吨，最大续航速度500千米每时，最大续航时间超过12小时，最大航程超过4000千米。AG600飞机在执行森林灭火任务时，可在20秒内集水12000千赫；在执行水上救援任务时，飞机最低稳定飞行高度50米，并可在水面超过10时间启动，一次最多可救到1名危险人员。此外，该机还可根据用户需要加装必要的设备和设施，以实现海洋环境监测、资源探测、客货运输等任务的需要。AG600水陆两栖飞机由航空工业特飞所通飞研究院设计，由航空工业通飞华南公司建造。据统计，全机共有5万多个结构及2万多起飞零部件以及120万个标准件，98%的结构及系统零件由国内供应商提供，全机承载成品90%以上为国产产品。国内共有20个省市150多家企事业单位是与所高校的数以万计的分类人员参与了项目研制。AG600的供应商有70多家。日本 US2 水上飞机众所周知，短距起飞是对水陆两栖飞机的一种特殊要求，因为在救火、救人等场景下，飞机的起降空间可能会进一步狭小。中国研制的另一种水上飞机的高难度，就由于技术薄弱和经验不足，短距起飞能力差，水上滑行起飞距离高达480米。而日本后来研发了 US2 水上飞机，水上滑行起飞距离只有280米。AG600短距起飞动态图要实现水陆飞机的短距起飞，一般要设计专门的风声装置来实现这一目标。目前 AG600还有哪些增程设计还没有公布，但是从现场起飞距离来看，短距起飞能力非常强悍，即便有视觉上的误差，起飞距离据估计也没有超过200米，这是一个很可观的数字。因为水上飞机陆上起飞距离一般要超过水上起飞距离，按照现场视频来推断， AG600飞机的水上短距起降能力肯定会更出色。怪不得解说员高呼性能太棒了。AG600作为我国3个大飞机之一，承载着国家和民族的使命，对增强我国综合国力、树立民族自信心和自豪感具有重要意义。